大选结束，李总理表示虚心接受选民赋予的明确委托，并承诺行动党将继续带领国家走出官病危机。工人党表示，大选拿下第二个集选区是意外惊喜，前进党决定将派两位党员出任非选区议员。本地再添24起社区病例，当中5起同已知源头有关，另外还新增1起输入型病例。别错过狮城6:30。